错。哎，音很干净，对，干净。那是同音就是同音，音呐都是音呐，都是啊呢。但是就是小孩子的感觉就是这样，这样算很好了，还不会像我们大人用一些感情跟技巧。啊，未到遐去，但是也安尼七折七折的呢，也哦啊，中规中矩。他也会学学飞飞站站的，好好爱我。啊，他会这样啊。哎呀，可以瞪啊。也瞪，也要瞪呢。对了，再来瞪瞪姐哈，这个叔叔看，听听看。你瞪我要听啊。好好。刚我的，刚我的瞪起来崩水我，一看来笑话。不要。巴郎哎。出咩事体啦？你这样是讲？红色的灯光的好不好？哦吧。凤怀乡土情，歌谣传千里。今天台湾唐灯调这个专辑里头啊，我们聊一下啊，我们这个歌唱圈圈呢，经常有一些例子，比如说这个啊，老师收学生呐，传授技艺这种例子蛮多啊。这个好像前不久，彭丽才拜了这个记录侠做老师，也到节目中来过。另外谢林呢，曾经也收了个小学生叫谢小鱼。哦，对，他学生好几位，谢小鱼是算年龄最小的。对啊，还蔡咪咪呢，这个最早期的时候。对。那么今天这个介绍的这一位呢，是这个陈英杰，他收了个干女儿。哎，也是一个小学生。哎呀，唱歌唱的还真好。那么今天在节目中呢，一开始也是唱唱他们这个母女的关系，妈妈腔的亚波丁。我们一起来欢迎陈英杰，还有他的女儿张凤娘。哎，那你是什么动机？有没有收了干女儿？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哎呦，对啊，那我觉得就是怎么讲，突然有这个是个好好想栽培一个学生。没有这个，我觉得是一种缘分。缘分，哎，刚好在去年的时候，我在看某个频道，那么凤娘刚好是在歌唱比赛里。那么在第七关的时候，我看他觉得这小孩子啊，像机关狗听他做会，那也别记得他几条啊，唱歌起来，而且人家问他话，他也不会笑，也不讲这样子，他一号表情，哎，就一号表情，这样子啊，蛮自信的那种感觉。一开口唱的，我想奇怪，有的小孩子的声音啊，为难给那声，声音好，哎，尖尖啊，就管就尖的，童音比较重，哎，童音比较重。那么觉得凤娘的声音比较成熟的感。大家跟这个名有关系，红娘就是日本时代迄个时阵哈，那阿妈去演定了这个名，阿都伊的名都是阿妈改好的呀。啊，真是了，对啊。我本来的以为讲是不是要生的时阵，妈妈忘掉，梦到一个凤凰鸟停在他头上，啊，凤娘，啊，有人嘛有人梦到鸡，那凤娘，那你那直接买来讲，你讲是啊，都是啊，恁那个。今年几岁哈？十一啊。嗯，现在还在念书哈。对，小学五年级、六年级。升六年级。升六年级了。嗯，啊，行了，你自己特别喜欢唱歌是不是？对。是不是？这样子，你视线会比较好看，阿姨啊，对不对？对。怎么样？你唱歌唱多久了？也差不多这一两年而已。差不多，我想到小孩子蛮喜欢哼哼的了。那么最近是从去年开始，大概是在
夏天嘛啊。嗯，差不多快一年，嗯，阿内俩了，基本上为。哎，你是不是你说那个名字啊，可能跟他住的地区有关系，是不是住凤山？有住凤山，不是，啊，住哪里？啊，住哪里？屏东啊，可靠很淡薄啊，屏东关呢。你最好的时光啊，因为我想在歌坛那么久了，对，那么在这个二十多年来，我学光唱歌唱也是蛮兴趣嘛。我学光啊，看囡仔过节过节还是搞起，会回想到我们以前小的时候这样。那是安内哈，哎，那我想说小孩子反正有他的才艺的话，帮我求掉，求功德嘛，无差，他这归他这嘛是爱重要啊，学业重要嘛。是是，凤娘的运气还真不错。哎呦，这个干妈不是臭的，全国高唱啊，盖出名，声是外高胖的，五万岁港的。什么是叫做胖？胖红吹也胖。讲话用胖。跟他学的是跟着人啊，这机会呛死掉，好好哦。既然咱这么打。第一集就有邀请到，那回味到现在，对，让出来现在安排的流派歌曲列给你们，嗨，一定要叫你胖姐，给哪里？怕是被胖傻，是啊，哎，听到你的歌声，先给我们带来一首歌曲啊，我唱一首在去年度我的唱片里的歌曲，好，猴仔嘴了，猴仔嘴哦，猴仔嘴了，猴仔嘴，猴仔嘴。唔通让我心碎。小蛋姐，小蛋姐，凤娘，现在再给你介绍一下。好来来啊，唔通来让我醉啊，瓦力瓦力，唔通啊，让我醉，让我醉，让我来饮好到开。哎呀！羡慕呢，不错，好，这超强，他搞唱歌，我们没得机会。我们到后来哈，每一次他的那个成绩表一出来哈，他那个香港的那个制度是 A B C 哈，或者 C 加 C 减，这个还在。哎，打败那么 K 加 C 去，我感觉给 C 减呢，音乐了，音乐。然后评语是，他是 A 加哎那个什么，他最后那个老师的评语就是说合乎要求了，嗯。全部大家好，这个我是觉得唱歌是天分呐。嗯，我一点歌咱说都会晓唱呢。哎，刘丽啊，你讲卖唱歌外歌哟。嗯，嘿，你今天要不要就是秀一下给阿姨听看？好啊。那哪一首？嗯，好好爱我。好好爱我，好的。是不好唱。看你的年龄怎么爱啊。Thank you.
错。哎，音很干净，对，很干净。那是同音就是同音，你好。音啊，都是音啊，都是啊呢。但是就是小孩子的感觉就是这样，这样算很好了，还不会像我们大人用一些感情跟技巧。啊，未够遐去，但是也安尼吃着吃着，哎呢，也哦啊。中规中矩。他也会学学飞飞唱唱呢。好好爱我。啊，他会这样啊。哎呀，快瞪了。也瞪，也要瞪呢。哎呀，再来瞪瞪姐哈，啊这啊这个叔叔看，听听看。你们瞪我听啊。好好。看我的，看我的瞪起了崩碎我，一看来笑话。不要。巴郎哎。真没死气啦，你这样是。昂塞，啊，灯杆嘞好哇。哦吧，哎，今天难得这个母女档哈到节目中来哈，你看这个凤梁和咔咔，因为他话不多了哈，对这个，我想今天多听听你们两个，好，顾着那个情绪点，谢谢，就要搞情绪，唱首国语歌曲了哈，嗯，你蛮会唱的，好啊，不好要好好好，不好这样子弄爱讲，哎，那今晚来嗯上，好了，欲走还留啊！哎呦，这个歌不好唱啊，高低起伏。高音，你就听他的，我就给他唱他的高音。高音唱蛋黄也好，那唱这首歌也算是好，两个人的合作。到了分手。时候，谁也难以开口。到底这是谁造成的错？又有谁能够告诉我？为爱付出一切，为情牺牲太多。前途无量，前途无量，前途无量，真的，大把前途等着你。对呀、啊，学业还是要念，对不对？哎，还是爱重要，爱读书的，读书爱重要，对不对？比较崇高唱的。哎，怎样？以后就唱歌啰嗦嘛是吊吊然。啊，今天谢谢谢陈英杰、张凤良，谢谢你们两位来到节目里。欢迎你和我一起分享。